在此谢谢陶哥、素颜姐这么多年来夫妻携手同心带领桃园全福会全体弟兄姐妹一同服事主，祝陶哥生日快乐，结婚周年快乐，耶！君亮，祝福你生日快乐，特别当你的季节已经要更换的时候，所以我祝福你经营你周遭的环境，无论是在全福会教会的时候，你的公司让它成为一个天门 portal 啊，你就是这一个天门的这个站长啊，从你这个地方发出很多春天的念头，让他们能够进入到神的国度。愿神在带领你在新的季节，无论你的个人的身体、事业、家庭啊、侍奉啊、人际的关系，都充满了神的恩待。奉耶稣的名字，大大的祝福你。今天再过几天就是你64岁生日，还有你的36周年结婚纪念日，加起来刚好100，真的100是完全的数字。好，你身体要健壮，跟神关系要100，还有结婚要至少要100年啊！这让你这吃到100岁哦，唔免吃乖，为主做工贵，赞！谢谢陶哥跟素颜姐这样的包容我们。我想我今天能够在台上带敬拜，都是陶哥在一点一滴的这样一个教导我啊，所以我要在这特别日子里面祝陶哥生日快乐，然后你跟素颜姐有更多的这样一个美好的日子，在未来退休的这个日子里面，你们可以全世界去游山玩水，祝福你天天快乐，天天喜乐，上帝祝福你们，耶、yeah! 金亮，今天是你的大日子，生日快乐。从20岁就认识你到现在，我们两个都已经年过60了。虽然你一直不愿意服老，但是你真的看起来也不老。但是我相信，在神的恩典里面，我们每天的都是新的一天。感谢神让我们有服侍神的一个能力，然后也看到你真的为了神的国度，你为福音来奔跑。能够跟你一起服侍是这一生最美的祝福。真的要对你说，你是一个好丈夫，也是一个好爸爸。你是一个爱家的人，谢谢你，你每天早上都对我说，我是全世界最好的一个太太。虽然好像录音带一样每天在 repeat， 可是我真的有听进去。希望你每天都快快乐乐的。谢谢你这么多年来也忍耐了我，其实我也很忍耐你，但是我们在组里面我们真的都一起的努力，一起的进步。感谢神，你愿意在权威里面你能够做一个好的 leader， 常常为你祷告，就是说希望领袖的心能够被神来摸着。加油，继续。陶哥、素莲姐，谢谢你们这样子带领桃园全会，受益良多。在这个特别的日子，祝福陶哥、素莲姐你们婚姻永浴爱河。对，然后呢，长长久久，然后百年好合，好，在桃园全会多结果子，阿门，生养众多，阿门，然后幸，哈利路亚，幸福快乐平安喜乐，耶、yeah!
豪哥，祝你生日快乐，听到吗？下面都还在那边沙沙沙沙沙沙，你的生日沙很大。我们台湾年会在翡翠湾25周年，我们桃园全部会一起跟你度过，祝你生日快乐。豪哥，生日快乐！耶、yeah! ！祝豪哥生日快乐，耶和华祝福满满。祝豪哥生日快乐！终于会结束。豪哥生日快乐，感谢豪哥4年来照顾桃园会学，也祝导豪哥早日成功，成为阿聪。豪哥，豪哥，生日，生日，生日，快乐，快乐，快乐，赞赞赞，耶！豪哥生日快乐，豪哥苏连杰。生日要快乐，生日要快乐，生日要快乐，要快乐，要快乐，生日要快乐，生日快乐！